第1377章神明和亮杰。想走，叶希文冷笑一声，当即追了上去。他顿时只觉得身体之中有无数的力量在爆棚，跨入了半步天人境初期之后，他的实力简直有了一个难以想象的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他能够感觉到身体里的力量每一分每一秒都在疯狂的增长，因为之前压抑的太过厉害，所以根基打得异常牢靠，所以一旦突破，这实力简直就会有一个翻天覆地的变化。而王振宇也是刚刚跨入了天人境一重天没有多久，也还没有巩固多久，根本不是叶希文的对手。虚空之中，叶希文追上了王振宇，直接一脚踏出。啊！王振宇一声惨叫，整个身体在虚空之中被叶希文踩得四分五裂。叶希文一脚之威，竟然已经到了这样的地步，可想而知，这实力的提升，到底到了何等的程度。王振宇陨落，足以纵横天下。位列乾隆榜的王家绝世英才就这样死在了这个山谷之中，默默无名。在这个蜂王星上，这样的情况太多太多了。无论他们平时拥有多少的名头，但是在这里却都犹如是草芥一般纷纷被屠戮，根本没有人会关注。而这个时候，大殿内的那一条凶蛇看到了这一幕，简直就快要被吓死了。他也是有灵智的，但是当看到刚才和自己打成平手的王振宇居然被叶希文一脚踹死，简直就是肝胆俱裂。他庞大的身躯瞬间窜出了大殿，想要逃走，但是叶希文岂能让他如意，直接捏了一个法诀，天空之中一道剑气凝聚而成，破开云气从天而降，瞬间将这一条凶蛇的脑袋给钉在了地上。轰隆隆，这一条巨大的凶蛇挣扎了一会儿，但是很快就变得僵硬了起来，根本不是叶希文的对手，只能惨死在叶希文的手中。叶希文见这两大强敌终于死了，这才微微松了一口气。王振宇追杀他这么多天是心腹之患，因为这王振宇的关系，他简直连睡觉都要睁着一只眼睛，以便应对突如其来的战斗。哈哈哈，做得好，杀伐果断，天资不错，这正是本座的神使应该有的品质。大殿内传来十项巨大的笑声，叶希文连忙跟进了大殿之中，却见十项脸上露出了几分欣赏的神色，说道：不愧是本座的神识，表现不错，本座对你的表现很满意。多谢尊神夸奖，叶希文拱手说道：你现在还叫我尊什么，应该叫我主上。这个时候，那一个石像顿时板起了脸，叶希文几乎是瞬间就感觉到空气都凝滞了，天地间一下子都容不下自己了，自己要一下子成为千夫所指的存在了。什么叫雷霆雨露均是天恩，这就是。是赌上，叶希文也不在嘴上强硬，那石像这才终于满意，撤去了神威。叶希文顿时又感觉整片天地都一下子清明了起来。敢问主上是何方神奇，叶希文问道。这个问题也不算出格，总不至于说当了神使连自己的主上到底是何方的神奇都不知道吧。这个你以后会知道的，现在我只是在每隔千年的时候才能够苏醒过来一次，而大部分的能量又已经传给了你，很快又要陷入沉睡之中，
时间已经不多了。那石像开口说道。叶希文低头听着，但是他的双眸之中却是不断的精芒闪烁，每隔千年才能苏醒一次。难道这个神奇已经陨落了不成？只有那些陨落的神奇才会这么的虚弱。在这个世界上，神明可以永生，但是却无法不灭。神明也有真正灭亡的一日，那就是所谓的诸神的黄昏。就如同神话时代的神明一夜之间全部都不见了一般，没有人知道这些神明都去了哪儿。现在看到的所谓神迹，也都只是一些神明遗留下来的东西罢了，其实根本就算不了什么。但是即便如此，也已经足以被人奉若神明了。现在自己居然在这宫殿之中真的看到一尊神明，而且从叶墨的语气来看，也不像是假的神明。这些都是一瞬间在叶希文的脑海之中算计的。他现在的大脑简直就是一台精密的计算机，一瞬间可以计算无数个问题。如果没有这样的能力，又如何参悟大道？所谓的参悟，其实就是不断的计算好参悟，把错误的结果刨除，剩下的自然就是正确的结果了。所以在我要陷入沉睡之前，你必须要仔细听着。这一尊神明似乎是因为叶希文已经发下了重誓，形成了天道契约，不可能违背，只能对他忠诚了。所以对叶希文也是非常放心，很多的事情也都一点都不避讳他。本座已经沉沦了有很多年了，现在也不知道外界到底是何年，但是本座已经可以感觉到天地大劫将近的气息，那种毁灭的气息将我从沉睡之中惊醒，天地将大变，诸神将回归，现在仅仅是前奏而已。那石像开口说道，你现在已经成为了本座的神识，本座将来能不能从星海长眠之中苏醒，就只能依靠你了。只要你表现出色，到时候本座就可以将你晋升成为本座的属神，同样享受永生不死，成就无上神道。那不知道需要属下做什么？叶希文问道。你要做的就是不断强大自身，成为大劫之中的应劫之人，获取足够的气运，只要气运足够强大，就能直接将本座从沉沦的星海之中拉回来。那石像说道，现在你带着这个宫殿和石像，在关键的时刻能够救你一命，但是你也要注意，我现在所剩的能量也不多，一切还要看你自己如何了。在大劫之中是扶摇直上青云平步，还是化为灰灰，这一切都是由你自己来控制的。叶希文听着那石像的话，心中无比震惊。大劫，什么样的大劫能够将沉睡之中的神明惊醒？还有他之前说的诸神即将回归又是什么意思？难道沉沦已久的神道即将重新辉煌，诸神将重新君临大地，将世界又再度变成了神话时代不成？这里面的信息量太大了，叶希文都觉得自己的脑袋都有点疼了，好像需要计算的东西太多太多了。现在本座沉沦也不能为你做太多，等到本座从沉睡之中苏醒才是你真正收获好处的时候。石像似乎也在不断的激励叶希文，似乎也怕他撂挑子不干一般。敢问主上，难道这世界上只有我一个神使了吗？叶希文又问出一个问题。愚蠢，随着大劫临近，诸神即将回归，
重新君临天下。为了脱困，他们肯定也都会选出自己的神识。虽然在争夺未来的控制权上，我们是竞争对手，但是起码在现阶段，我们的目的还是一致的。石像说道，所以如果你碰到其他神明的神识，在短期内，你可以和他们合作，一切以大局为重，直待本座从星海沉沦之中苏醒，到时候再制霸天下。其他神明的神识，果然，叶希文心中一凛，这个世界上绝对不仅仅只是叶希文这一个神识，还有其他神识。但是他也听到了石像说了一个词，脱困。到底是什么情况，才可以说得上是脱困？难道现在是被围困不成？但是这石像说话，一直都是避重就轻，在最关键的地方，都一直没有说。不知道是还不够信任自己，还是其他的什么原因。我现在能够做的不多。一切就都看你的了。这石像说着，声音渐渐沉默了下去。很快，这个石像就彻底失去了光辉，也就变得和一般的石像没有丝毫的差别了。叶希文知道，这石像背后的神明彻底陷入了沉睡之中了。而在这个时候，叶希文身体之中叶墨直接画出了一个书生的身影，出现在了叶希文的身边。刚才这尊神明说的你也听到了，什么大劫，什么诸神的回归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叶希文问道。这些东西可能牵扯到的机密太过可怖，连叶希文都没有听叶老说过，甚至可能连叶老自己都不知道。如果是寻常人知道了，可能就算是想破脑袋也不知道。也就是叶希文身边还有叶墨这尊不知道活了多少年的老魔头，才有可能知道这些。又是一场亮劫吗？叶墨喃喃说道。这里面牵扯到的东西太多了，也太复杂了。至于诸神的回归，我也不知道。说到底，我陨落的时间太早了，早在诸神时代我就已经陨落了，所以根本不清楚后来发生了什么。叶希文也明白，甚至本质上来说，叶墨本身也是这些诸神之一，只是他是魔神，但是这不能改变这本质上的事实。但是不管怎么说，这次的事情对你来说是一个机缘，没错。叶墨说道。这个神明虽然陨落了，但是毕竟是神明，气运绵长，你成为了他的神识，自然就分到了他的一分气运，你的气运就会大涨，好处不断。